大家好，我们给这个杜鹃花追肥了有两种追肥方式，一种是根部追肥，还有一种是根外追肥。根外追肥呢，有叫做叶面肥。那么我们在喷施叶面肥的时候，为了让它这个吸收效果更好，那么我们有一个小妙招。杜鹃花喷施叶面肥的话，肥料呢其实有很多种，比如呢磷酸二层钾，或者是呢像这种洗酸植物型的有金阳叶呢，都是可以把它稀释之后拿来喷洒的。但是一般我们喷洒之后呢，这个水呀，然后滴到这些叶片上呢，会直接流下来了，那么这个吸收效用呢就不太好。那么为了增强它的这个吸收效用，让它这个吸收倍增，让它喷施一次叶面肥顶两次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用上这一招。这一招是什么呢？那么我们就以磷酸二层钾为例，我们将磷酸二层钾与清水按照1:1000的比例先稀释好，那么我们再在这个稀释好的溶液里面呢，加上一点洗衣粉，洗衣粉与这个肥液的比例大概是1:1200的比例。我们稀释好之后呢，就拿来喷洒你的这个杜鹃花叶片。为什么这样子可以有效的提升它的这个吸收效用呢？是因为加上这个洗衣粉之后，我们喷洒之后呢，这个水呀，它就会在叶面上来形成一个薄层的这个膜。这个膜的话呢，就可以避免你这个肥液呀直接流下去啊，或者是挥发出去，那么就可以让你的这个杜鹃花呢，它这个叶片呢能够更多的吸收到这个磷酸二层钾这个肥液，那么它的吸收效用就能够大大的提高。那么这样子呢，磷钾肥呢就能够充分被你的杜鹃花吸收，那么就可以有效的促进你的这个杜鹃花的生长和开花。当然我们在使用这种喷洒方式的时候，大家有一点一定要注意，就是不能够让这个水呀喷滴到你的这个盆土里面，因为洗衣粉的话呢，它对这个植物的根系呢可能会有一点损伤，所以大家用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